大家好，我是金鱼。现在呢，进入了夏天，我们的肌肤呢，非常的容易受到强烈日晒的伤害。再加上呢，我本身是属于非常干性的肤质，所以今天我派出一个非常厉害的武器，它呢是露迪亚全新推出的一款保湿面膜，它有个非常厉害的秘密法宝哦，它是采用全新一代的维珍保湿生物纤维，它呢就像是一个导水管，将每一滴保湿精华液都深入我们肌肤的最底层，达到三倍的水润感。同时呢，它能够吸附我们毛孔内多余的油脂，有效的紧致肌肤。还有呢，它富含了丰富的海藻奇迹多酚精华，它让我们的肌肤再生、紧实、抗皱、保湿、美白，一次的解决了女孩们最困扰的肌肤问题哦。所以这次我选择露迪亚，希望它能拯救我的肌肤。那现在呢，我就来试用看看咯。保湿面膜的急救之后呢，我今天早上在上妆的时候，发现我的妆变得非常的好上妆，即使是经过一整天的日晒下来，我的妆还是非常的服帖，非常的透亮。一整天呢，我的肌肤都维持水水嫩嫩的状态，就好像刚敷完面膜一样哦。那我相信呢，女生只要把最基础的保湿做好，人就会漂亮。那大家可以一起来体验看看露迪亚这款全新的维珍保湿生物纤维面膜，拜拜。